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在我坐完月子的某天，我家来了一位不速之客，我那一直没有露面的公婆抱着一个小奶娃出现在我家门口。妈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很普通的一句话，瞬间让老太太炸毛了。你这话说的，这是我儿子花钱买的房子，我怎么就不能来？我被他的话给气笑了。结婚之前，我们要买婚房，他们家以条件不好为由，一分钱都不愿意出。我娘家的爸妈也没在意，拿出他们养老的钱给我买了这套房子。真好笑，什么时候变成他儿子买的了？看我脸色不好，我老公刘志国赶紧站出来，有些不悦地说道：“都是一家人，丽丽刚生完孩子，何必弄得不愉快？爸妈，你们来就来，怎么还带着个孩子？这孩子是谁的？你的？”我婆婆没好气地说着。啥？震惊了！我刚准备发火，站在一旁一直没有吭声的公爹连忙打圆场说了起来：“你这个死婆子，瞎说什么呢？看把两孩子吓得！你妈给你们生了个弟弟，你弟弟帆帆刚满月。志国，你过来看看，这小子跟你长得多像呀！这小眼睛、小鼻子的，简直一模一样。”信息量有点大，刘志国有些没缓过神来。我倒是乐了，这叫啥事？也不怕人笑话。59岁的婆婆跟62的公公突然生了这么一个比我女儿还小上几天的孩子，真不知道他们怎么想的。难道他们刘家有皇位等着人去继承吗？我心里挺不舒服的，特别是看着他们一家人围着那个孩子看，心里有种说不出的难过。他们莫不是忘了，不久前我也生了一个孩子。我知道他们对我有些不满，在得知我生了一个女儿后，我那公婆再也没有给我们打过一次电话，更别说主动提出过来看看我跟孩子。说不在意，那也是假的。从他们老家到我们市区，也就3个小时的车程。但凡他们能早点跟我们解释一下，让我有个心理准备，我也不会这么计较。毕竟我婆婆是个高龄产妇，同是当妈的，我也不会为难他们。虽然我知道他们有些重男轻女，但没想到他们会做得这么绝。从进门到现在，我那公婆看都没看我女儿一眼。哇哇哇！孩子的哭声终于引起了他们的注意。媳妇，现在都2点多了，倩倩是不是饿了？我现在就去给她冲点奶粉喝。我老公刚准备离开，就被他妈给拉了回去。什么？喝奶粉？一个小丫头片子，用得着养得这么娇贵吗？丽丽吃得这么好，长得这么胖，竟然白吃了，真是浪费，还不能奶孩子。婆婆的话音刚落，我公公就有些不满地说道：“我早说了，娶个城里媳妇有什么好的？还不如咱们农村的姑娘好生养。还有，你一个大男人，奶孩子的事情让他去做就好了，你插什么手？”我抱着孩子，有些委屈地坐在那里，刚准备出口对几句，就见刘志国满脸哀求地冲着我摇了摇头。我懂他的意思，他是想让我忍忍。看到他那可怜的样，我咬牙让自己冷静下来。我的默不作声并没有让他们消停下来。我那婆婆半靠在沙发上，又开始作妖了。哎呦，我头好晕，应该是身体还没恢复过来。志国呀，你先扶我进去躺躺。对了，你弟也饿了，赶紧给他冲点奶粉喝，他都饿了一路了。我公公连忙接过他的话，两人就像唱双簧一样。是啊，你娘她是高龄产妇，生下这孩子差点要了她的这条老命。咱们家条件不好，为了不给你们增加负担，她坐月子的时候，我们并没让你们回去伺候，导致她身体没养好。往后你们得多替她照顾点这孩子。我们坐了一路的车，也累了，现在进房休息。
等你们把饭弄好了之后，再喊我们起来吃。记得买点老母鸡，炖点汤给他补补。”说完，他们就把孩子丢给了我老公，然后打着哈欠往里走。我看到他们朝我们的主卧走去，突然想到了“鸠占鹊巢”这个词，我有些不满地踢了刘志国一脚，故意嚷嚷着：“刘志国，你今是打算让他们睡我们的房间？媳妇，你别生气，我这就去跟爸妈说，让他们去隔壁客房睡。”听到我们的对话，我婆婆脚步生风地冲到了我的跟前：“咋啦？我们怎么就不能睡了？这可是我儿子的房子，我想睡哪儿就睡哪儿，你管得着吗？”哇哇哇哇！她的声音太大，吓得我女儿倩倩又大哭了起来。她这一哭，吵醒了我老公手里的孩子，那孩子也跟着哭了起来。“哎呦，我的心肝宝贝哟，你怎么哭了起来？别哭别哭，志国，你还愣着干嘛？赶紧的，给孩子冲点奶粉喝呀！都怪这个丫头片子，好什么好？如果不是她，我们帆帆也不会哭得这么可怜。”看到孩子觉得这么伤心，我心都要碎了。更让我难过的是，他们对我孩子的态度。我恶狠狠地瞪了他们一眼，抱着孩子快步冲到了房间，反手就把门锁好。我真的有些咽不下这口气，看着镜中的自己，原本圆嘟嘟的小肉脸，不知何时瘦成了瓜子脸。其实不瘦也难，为了省钱，我们并没有请月嫂帮忙，整个月子期间都是我娘家的妈过来帮忙照顾我们母女的。我不想让我妈太累，提出让她白天过来帮忙，晚上回去休息，剩下的我们自己来弄就好。说起来，我妈为了照顾我们，也瘦了好几斤肉，我看在眼里，疼在心里。他们毕竟年纪大了，我尽量的凡事都自己做，看我一个人也能把孩子照顾得很好。我妈才在我们满月之后回家去休息了。讽刺的是，这些在她爸妈眼中竟然变成了矫情。我看她爸妈反倒是比之前见到的要胖了很多。安顿好孩子美圆的盘子后，我躺在床上迷迷糊糊地睡着了。我不知道刘志国是怎么说服他爸妈的。等我醒来的时候，他们已经把饭菜准备好了。他爸妈对我的态度比之前好了很多，也会主动的帮忙照看我女儿。就这样，我们平安无事的相处了半个月。可他们三个完全没有要离开的意思。这种和谐的氛围并没有持续很久，在半个月之后的某一天的下午，还是爆发了。那天我从娘家回来，发现家里多了一个人。我那公婆带回一个打扮很朴实的农村妇女，说是农村妇女，其实看上去跟我们也差不多，就是打扮的要成熟一点，显老一点。女人看到我之后，有些自来熟的拉着我的手，大肆夸赞了起来：“哎呦，这就是治国他媳妇吧？长得可真水灵，叔婶子，你们可真有福。妹子，以后孩子们就交给我照顾就好了，你跟治国安心的去上班就成了。”我有些懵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有些不解地看向他们。等会儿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我们跟治国商量好了，以后就住在这里了。这是你秦姐，她刚生完孩子，奶水足够养好几个孩子，我们请她过来帮忙奶孩子的。往后你们安心的出去上班就好。还有，你们什么时候把你弟的户口落到你们名下？这事不能再拖了。村里面都打电话来问了，治国一点也不上心，你得上点心。我被他的话给逗乐了，我语气不善地说了起来：“你们什么意思？我的孩子我自己照顾，不管是母乳还是奶粉喂养，我自己安排就好，不需要别人帮忙喂。还有，你们生的孩子凭什么要我们负担？丢我们这边算什么？我这是养儿子呢，还是养叔子？”或许他们没想到我是这种态度。三个大人愣了一会儿之后，我婆婆才反应过来，
坐在地上大嚎了起来：“我这是造的什么孽哟！娶了个这么心狠的媳妇！我跟你爹都这么大的年纪了，还怎么养孩子？让你们两口子帮着带孩子怎么了？”我好心的四处打听，请人过来帮忙，你们还不乐意，真是好心没好报。一旁的秦姐不嫌事大的添油加醋的说了起来：“妹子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那什么戏文里面不都这么说吗？长嫂如母，你婆婆他们年纪大了，把孩子挂到你们名下，让你们带带能有啥？”听外人这么一说，我婆婆立马来劲了，哭得更大声了。是的，你说我儿子每个月赚那么多钱，帮我们一下又怎样？我跟你爹都这么大年纪的人了，万一以后有个好歹的，你们难道也不想管？这哪跟哪儿呢？自从怀孕之后，我就辞去了之前的工作，全家就指望我老公一个人养家。他一个月的工资满打满算也就15000。我们的房子买得早，虽然没有房贷，但车贷、物业费还有日常开销，他爸妈的养老费，杂七杂八的加起来，一个月也存不了多少钱。特别是最近他爸妈来的这段时间，家里突然多了3张嘴，他爸妈一点也不委屈自己，吃穿用都要买好点的，还有一个小叔子，奶粉钱、尿不湿钱全都算到我们头上来了。之前的那点存款很快就能见底，这些他们都不知道，因为我答应过刘志国，不能让他爸妈担心。想到这里，我有些不耐烦地拨通了刘志国的电话，许久之后，那边才接通。老婆，我已经到楼下了，刚准备坐电梯回家。怎么了？家里怎么这么吵？还没等我开口说话，我婆婆快速地从地上爬了起来，夺过我的手机，就开始哭诉了起来：“儿子呀，你快回来！你不在家，你媳妇欺负我们，我不活了！这么大年纪被人欺负。”我有些头疼地夺过了手机。刘志国在电话里面冲着我大吼大叫了起来：“薛丽丽，你有事就冲着我来，别把气都撒到我爸妈身上。你等着，看我回来不收拾你！”这波操作让我彻底懵了。这是他第一次喊我全名，对着我发火，而且还是在这种不分青红皂白的情况下。我看到我婆婆眼中那得意的神情，真的挺心累的。这一刻，我特别庆幸回来的时候把孩子放在我爸妈那边，让他们帮忙照看着。虽然孩子还小，但我不愿意让他看到这一幕。出奇的，我并没有哭闹，安安静静地坐到了沙发上，等着刘志国的到来。不得不说，他的速度挺快的，3分钟不到，他一脸焦急地推开了门，快步走到我跟前，劈头盖脸地骂了起来：“薛丽丽，你闹够了没有？都跟你说了，我爸妈他们养我不容易，你就不能多体谅体谅他们吗？你就这么见不得他们？那好，你赶紧搬出去跟你爸妈一起住，省得让人心烦。”我被他的话给气乐了。刘志国，你是不是忘了，这房子是我爸妈给我买的，房产证上写的可是我薛丽丽的名字，要出去也是你们给我搬出去。走之前，我还想问问你，你爸妈做的一切是不是都是你默许了的？什么事？他一脸茫然地看着我，不知道是不是他演得太好了，我竟然看不出一点破绽。在看到旁边的秦姐的时候，她的眼神变了。你怎么来了？谁让你来的？媳妇，你听我跟你解释。她慌了，准备过来拉我，却被我躲开了。真好笑，秦奶娘，刘志国，好歹你也是接触过高等教育的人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们是从古时候穿过来的大户人家。你真是可以，竟然一个字都没向我透露，还想把你弟弟的户口上到我们的名下。那接下来呢？我们是不是还要把他当儿子养，负担他的生活费、学费，给他买房子，帮他娶妻生？现在立刻马上带着你爸妈
给我搬出去。这日子不过也罢，我是真的累了，不想再跟他们掰扯下去。刘志国看出我是认真的，赶紧拦下准备上前跟我吵架的刘母。妈，丽丽累了，咱们先出去说。媳妇，你先休息一下，剩下的事情交给我处理。你放心好了，我会给你一个交代的。说完，他就拉着他爸妈离开了。秦姐有些尴尬地抱着孩子跟在他们后面。终于，我的世界安静了，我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他们，索性开始收拾东西，准备去我妈那边待上一阵。就在我整理东西的时候，我从抽屉底下发现了一个文件袋。出于好奇，我打开看了一眼，这一眼让我彻底怀疑人生了。那是2份意外险的保单，受益人写的都是我老公的名字。我不知道他是出于什么目的买这种保险的。正常情况下，给我这种成年人买这种险还说得过去，但给我女儿，不是应该买健康险吗？我看了一下时间，这是在我生完孩子的第2天买的。我突然想起一个细节来，当时他说要买什么东西，问了我结婚证跟身份证放在哪儿。后来他又拿了一份文件，说是买什么保险，让我签字。当时的我刚生完孩子，身体的不适让我顾不上多想，看都没看具体的内容，就签上了我的大名了。现在想想，我到底签了啥了？为了弄清楚我当初到底签的是什么文件，我翻箱倒柜的在家搜罗了起来。最终，我在他办公的书房里面找到了一份房屋过户合同。最后的那页，上面的字迹正是我的，我亲手签下的自己的名字。这一刻，我觉得天要塌下来了。我怎么也没想到，跟我同床共枕多年的男人竟然想算计我。同床异梦，说的就是我们这种吧。可笑，如果不是我意外发现了这些东西，我不知道自己还会被他蒙在鼓里多久。我自认为对他不薄，就连我爸妈也对他跟亲儿子一样。我想不通，他这么做的目的到底是什么？我不甘心，我得查清楚，担心他们会很快回来。我赶紧把保单跟房屋过户合同用手机拍了下来。幸好之前家里有事，他一直没时间去办理剩下的手续，所以我还有时间去阻止这件事发生。我又从房间里面拿出自己的身份证跟房产证原件，带上这些东西，又简单的收拾了几件衣物之后，就赶紧离开了。坐在的士上的我一直思索着下一步该怎么办。最近发生的事太多了，我一个人有些应付不来，得给自己找个帮手。突然，我想到一个人，我的闺蜜文文，打电话跟她把情况大概的说了一下，交代了一些事情之后，我们约好了见面地点。我让司机把我送到了不远处的一栋商业大楼，打算在那里等着他。没想到，却让我意外地看到了一个人，一个年轻的女孩，满脸笑意地挽着我的老公。那女孩看上去有点眼熟，我突然想起来了，那不是之前出现在我家的秦姐吗？明明长得很年轻，去我家的时候却装扮成很老的样子，到底是为什么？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，他们在一起的感觉就跟恋爱多年的情侣一样。为了避免他们发现我连忙从包里拿出事先准备好的口罩，用手机悄咪咪地对着他们拍了几张照片，又迅速地给文文发了个信息。等做完这些，趁他们不注意，我悄悄地溜向旁边楼梯间的安全出口。只是我没想到，还没走上几步，就被人从后面推了下去。我尖叫着，紧紧地护住了自己的脑袋，感觉整个人不受控制地往下滚。突然，我眼前一黑，晕了过去。我不知道自己在床上躺了多久，当我准备睁开眼睛的时候，却意外地让我听到一个惊天大秘密。我婆婆在我老公身边，
小声地嘀咕着：“治国，他怎么还不醒？真是个败家娘们！在这医院多住一天，得花好几百块钱。我看他也没啥大问题，咱们还是早点给他办出院，回去也一样。还有，你确定他没事，不会摔傻了吧？万一以后他成傻子了，咱们找谁要房产证？真是奇了怪了。”我把他的东西翻了个遍，也没找到身份证跟房产证，那玩意怎么会凭空的消失？刘志国有些不耐烦地打断了他的话：“行了妈，这事就不要再提了。改天我会问问他爸妈，看是不是放在他们那边。记住我跟你们说的，不管谁问起来，就说是秦姐救了他，这样秦姐更容易进家门一点，他们也就不会多想。知道了。”林琴也真是太心急了，怎么也不能把人给推下去。幸好是在监控死角，监控拍不到。这丫头真要摔成个好歹，那可是蓄意谋杀，是要坐牢的。可别把你给供出来，他就是一个疯子。你说你们干嘛要把他跟孩子带过来？你们知不知道，这样会影响我的计划的。万一被薛丽丽知道了，那孩子是我的，好几百万的房子，你们还想不想要？刘志国的话让我婆婆慌了起来。那怎么办？要不我再想办法把他们带回去吧。不过不知道林琴会不会听，她之前还说还是城里的日子舒坦，她都不想回农村了。滴滴滴滴，听到这些，我的血压飙升，身边的心电监护仪突然响了。怎么回事？哪儿在响？这边的动静引起了他们的注意，心跳加快，赶紧的，快去叫医生！你傻呀？他是不是快不行了？还叫什么医生？就让他这么着，出现意外跟我们也没啥关系。可是妈，她毕竟是倩倩的亲生母亲，咱们这么做是不是太过分了？不提还好，一提我就来气。谁让她没本事，生了个丫头片子？你看看林琴的肚子多争气，就那么一次，她就怀上了，而且还是一个男娃。走走走，咱们先出去，让她自生自灭。听到关门声后，我才缓缓地睁开了眼睛。原来这一切都是他们设计好的。还不等我缓过神来，房门又被推开了。看到清醒过来的我，刘志国愣了愣：“媳妇，你醒了？有没有觉得哪里不舒服？”我故意大叫了起来：“你是谁？你怎么会出现在我的房间里面？来人，救命！救命呀！”我抓起旁边的东西就往他的身上招呼，没料到我会这样。刘志国的额头被我丢过去的东西给砸伤了，疼痛感一下子让他清醒过来了。他顾不上其他的，慌慌张张地跑了出去。医生，医生，快来人呀！很快，一个穿着白大褂的医生出现在我的面前。我一脸警惕地看着他们，患者的各项指标都挺正常的，怎么会出现失忆的状况？医生给我认真的检查过后，得出了结论，却引起了我婆婆的不满。装的，一定是装的！臭娘们，一天到晚净整些没用的，看把我儿子给弄伤的，可别留下疤痕。婆婆的话让一旁的小护士有些看不下去了。阿姨，瞧你这话说的，你儿子没多大问题的，就是一些皮外伤，不碍事的。倒是你媳妇从那么高的地方摔下去，没出现大问题，已经是谢天谢地了。你这个丫头片子知道啥？你瞧瞧她，连自己的老公都不认识了，还拿东西往他身上砸。正常人谁会这样？医生呀，他不会真傻了吧？医生有些尴尬地笑了笑：“阿姨，他可能是头部受伤引起的部分失忆，目前的情况我也不好下结论。这样吧，我再开一些单据，让他去做进一步的检查，看看是不是某些环节出现了问题。在这期间，你们不能再刺激他了。”刘志国一脸复杂地看着我，无奈地点了点头，拿着那些单子准备出门交费。
我婆婆有些生气地说了起来：“治国，这又得花多少钱？我看他也没事，咱们还是赶紧的给他办出院吧。”妈，没多少，你别说了，你好好的照顾他，我很快就回来的。刘志国的语气有些不耐烦。我婆婆知道他这是生气了，也就没再多说什么。待刘志国走远了，他才开始在我面前数落了起来。你说你是真傻还是假傻？你这个败家娘们，没事还要检查啥？直接回去不就好了？我儿子怎么摊上你这么个倒霉鬼？真是晦气，还指望我伺候你？我呸！发泄完了之后，他拿起旁边的苹果，在衣服上蹭了几下，就开始啃了起来。我低着头，压住了心中的愤怒，抬头冷冷地看着他：“你又是谁？赶紧给我出去！再不出去，你会跟你儿子一个下场！”看着我手里的杯子，他怕了。疯子，你会真的丢吧？那玩意砸下去，可会见血的。你等着，我这就去喊人，当我乐意伺候你。疯子，疯子！丢下手中的苹果，他紧紧地护住自己的头，飞快地跑了出去。我连忙按了一下床头的呼叫器，很快就有一个小护士走了进来。我冲着她友好地笑了笑：“漂亮小姐姐，你能不能把手机借我用一下？我有些怕刚刚那几个人，我想让我爸妈跟朋友过来接我。”她叹了叹气，有些同情地看着我：“刚刚那人是你的老公跟婆婆，他们是不是对你不好呀？我们都猜你突然从楼梯上滚了下去，是不是跟他们有关？特别是你那个婆婆，一看就是一个不好相处的人。”我不知道该怎么回答，现在我谁也不信。想起自己的计划，我故作茫然地看着他。之前的事情我真的一点也不记得了，但是我记得我爸妈他们的号码，我想让他们过来陪我。小姐姐，求你把手机给我用用，电话费我会还给你的。我的样子让他动了恻隐之心，他连忙把手机递给了我。手机给你拿着用，钱就不用了，也花不了多少，要不要我帮你放哨？我寻思着，他们应该很快的就会回来。我冲着他感激的点了点头，怕自己失忆的事露馅。我拿过他的手机，并没有直接打电话，发了个简单的短信之后，就把手机还给他了。半个小时之后，我爸带着我堂哥怒气冲冲地走了进来。丫头，怎么还受伤了？刘志国呢？他是怎么照顾你的？我看你还是干脆跟爸一起回去吧，免得再受苦。我堂哥一把揪住了刚进门的刘志国的衣领：“你胆肥了，是不是欺负我们薛家没人？看看你把我们家丫头给弄成什么样了！从小到大还没见过她这么狼狈。说吧，她好端端的，怎么就受伤了？不说实话的话，我不介意自己去查。”刘志国被他的气势给唬住了，连忙道歉，还把事情的经过大致讲了一遍。这时我才知道，他说谎的本事也算是一流的，都不用打草稿，那些违心的话张口就来。如果我不是知情者的话，还真会被他的演技给折服。演戏谁不会？还不等他说完，我就粗暴地打断了他的话：“爸，我头疼，我想回家，不想闻医院里面消毒水的味道。”在确认我没有大问题之后，不顾刘志国的反对，我爸强行把我接回了家。回到家中，我爸妈欲言又止地问了起来：“丫头，你真的没事？”我不敢告诉他们实情，尽量表现得很正常。我爸妈见我除了不记得婆家的那些人之外，其他的和之前也没什么区别，他们也就没多说什么了。就这样，我在家休养了1个星期。这期间，刘志国经常过来看我跟孩子。我爸妈虽然不反对，但也没表现得很热情。他的处境很尴尬，但他脸皮厚，倒也承受得住。我不想让我爸妈为难。半个月后，在刘志国第 N 次提出要接我们母女回去的时候，我同意了回去，但我要把孩子留在娘家。
他也没多想，就同意了。或许在他看来，只要我愿意回去就好，其他的也就不重要了。回去之后，我故意拿出一些资料放到桌面上，果然，他好奇地拿起来看。我没错过他眼神中那一闪而过的欣喜之色。丽丽，这些资料是哪来的？大哥给的。如果这样，那真是太好了，这么开心。怎么，那地方你很熟？难道说你们家就在那边？我故意这么问，因为我很清楚资料上的那块地跟他们家没有半毛钱的关系，但是跟另外一个人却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。估计你忘了，那一块正好就在我们老家附近，我们家的一个亲戚就在这个规划区范围内。真的？那他可要发了。我听我哥说，跟他们公司合伙的几个老板正好看中了那块地，准备买下来建商品房。我听说他们应该是按照人口补钱的，怎么着也能赔好几套房子。他脸上的笑容越发的明显了，我知道他是听进我说的了。借机，我又装作不经意间的说了起来，这是多好的发财机会呀！如果我是你家那亲戚，儿子没娶媳妇的，赶紧找个人领证，最好肯定现在就去筹钱，把村里那些孤寡老人的房子全都买下来。现在买下来，将来可都是钱啊！经我这么一提醒，他直接坐不住了。那什么，丽丽，你先休息，我出去买点菜回来，晚上给你做好吃的。丢下这句话，他拿着钥匙就出门了。我能猜到他想去干嘛，连忙给文文打了个电话。一切尽在掌握之中。戴上耳机，我点开了手机里面的软件，听到了几个熟悉的声音。儿子，他会不会是骗你的？我们怎么没听到一点风声呢？妈，这种事现在怎么可能弄得人尽皆知呢？你又不是不知道丽丽那个堂哥的，他们家是开建筑公司的，很有钱。我的工作就是他哥给安排的，而且我已经打电话问过熟人，前几天确实有外地人到林琴他们村去考察。林琴，你打电话回去问问你爹他们，是不是真有这事？听到这个消息，林琴乐了。志国哥，如果真有这么一回事，你得答应我，赶紧跟那个黄脸婆离婚。正好我的户口还在我爹名下，我们早点领证，把孩子的户口也迁过去，这样咱们就会多分一套房，多分点钱。对对，儿子，这几年你给的钱，我跟你爸也没怎么花，都给你存着在。我们回去后再找亲戚们借点，那把那几个老头老太太的那些破烂房子全都买下来。这拆迁那可都是钱呐！我能感觉得到刘志国的犹豫。沉默了片刻之后，他才开口：“妈，你们得给我点时间。丽丽她又没有做什么对不起我的事，我不能就这么离婚，否则一分钱都得不到。”我婆婆有些恨铁不成钢地说了起来：“真是妇人之仁，我早就看她不顺眼了。你说你娶谁不好，娶个娇小姐，让我们也跟着受气。这事你就交给我，1个星期之后就是我的生日，正好你表哥他们也要来了，我会让他乖乖地跟你离婚，还会让他净身出户。”虽然早有准备，但是心里还是有点难受。他们接下来的计划让我背后发凉。很快我就收到了一条短信，我们共同的账户里面的那点钱全都被刘志国给赚了出去。我知道他已经开始行动了。我给闺蜜文文发了个消息，那边很快的就回了5个字：可以收网了。简单的几个字，却让我异常的安心。我知道我们的计划快要成功了，可我并不想就这么放过他们。我想到了一个更好的办法，我要送他们一份大礼。转眼间就到了我婆婆生日那天晚上，我给自己化了一个美美的妆，拿着事先准备好的礼物，我打车去了指定的酒店。人来的还挺齐全的，该来的不该来的全都到了。见我进来了，里面的人
全都安静了下来。哟，丽丽来了，快进来坐呀，人都来齐了，就等你了。今天的林琴很显然是用心的打扮过的，脸上涂着一层厚厚的白粉，腮部还刻意的弄了2坨腮红，血红色的大嘴看上去有点吓人。如果不是时机不对，我真想大笑一声。这是啥打扮？还不如素颜的好看。就这样，也不知道刘志国是怎么下得去的，偏偏某人还不自觉，自认为自己很美，扭着他的那水桶腰，一副女主人的模样，把我安排到一个陌生男人的旁边。我刚坐下，男人就忍不住凑上前，肆无忌惮地打量着我。这就是弟妹吧？我是志国的表哥，你们结婚的时候我有事没来，所以你肯定不认识我。不过没关系，咱们很快就熟了。来，我们喝一杯。他那轻浮的样子让我忍不住犯恶心。对于刘志国的这个表哥，我还是有印象的。之前听说这人就是一个混子，整日的游手好闲，不干正经事，好不容易才娶了个媳妇，却被他给打跑了。我们结婚的那一年，他跟人打架，听说出了人命，坐牢去了。估计刚放出来没多久。我不知道我婆婆是有多讨厌我，竟然找这么个人来恶心我。偏偏林琴就跟不嫌事大一样，很贤惠的递来了满满一大杯白酒给我，嘴里还说着不好让人拒绝的话。丽丽，接婶子过生，怎么着你也得喝几口。来，我先给你打个样，你随意。我干了，一杯下肚，他脸红都没红一下，酒量不错，这是有备而来呀。我笑了，轻轻地拍了拍手，很快就有服务员走了进来。小姐有何吩咐？我对着他笑了笑，把我刚刚带过来的那瓶82年的拉菲拿过来。什么拉菲？那可不便宜呢。哎呀，之前一直听说过，就是没有机会尝上一口，今儿托弟妹的福了，没想到我还能喝到那玩意。在场的人除了刘志国的表哥，其他人表现的都不淡定了。我婆婆忍不住说了起来，你这个败家娘们，那么贵的酒，你怎么能就这么拿出来糟蹋呢？这得多少钱呢？服务员，你别听他的，那瓶红酒你先别忙着开，我们现在就喝这瓶开了的白酒，不能浪费东西。他的话音刚落，服务员就接过话了。阿姨，不好意思，您说晚了，薛小姐刚来的时候就已经让我们把酒醒着在了，这会儿要是不喝，可就真浪费了。呵，怎么不喝呢？快把酒拿过来，让我尝尝。刘志国的表哥毫不客气地说了起来。我婆婆有些肉疼地瞪了他一眼，拿起一旁的杯子，给自己倒了一小杯酒。丽丽，这么多年，我们婆媳2个还没喝过一次酒，来，我敬你一个。为了让我喝下那杯白酒，他还真是煞费苦心，连自己都豁上了。我故意说了起来，妈，你这刚生完孩子，还是剖腹产，怎么能喝酒呢？刘志国的表哥一脸吃惊地看着我们，啥玩意？我大姑什么时候生孩子了？这事我咋不知道？不是我说，姑，你跟姑爹都这么大年纪了，还能生吗？哈哈，真是笑死人了！你个死孩子，瞎说什么呢？没你啥事，给我一边待着去，吃饭都堵不住你的嘴。姑，你怎么就恼羞成怒了？算了，我还是吃吃喝喝的好。这么一大桌子好菜，不吃白不吃。他们怎么也没想到，第一个拆台的人竟然会是他们自己人。这话一出，我看他顺眼了很多，连忙给他倒了一杯红酒。表哥，你来尝尝看，这红酒的味道还真不错，喝点红酒对身体好。妈，你也尝尝，你这是啥意思？我都跟你敬酒了，你竟然喝都不喝一口，你还把我当长辈看吗？我婆婆是铁了心要我喝那杯酒，看到她那抓狂的样，我心里别提多舒坦了。为了配合他们继续演下去，我拿起酒杯猛地喝了一大口，
一脸委屈地坐在那里，故作头晕地捂住了自己的额头。老公，带我回去，我头晕难受，我故意这么干的。自从我受伤之后，再也没叫过刘志国一声老公，这声老生让刘志国很受用。他连忙走到我的跟前，用手扶着我的肩膀。我偷瞄到林琴的脸色变得特别的难看了起来，吃醋的拿起旁边的酒杯，就给自己倒了一杯，仰头喝了下去。这就受不了，我轻蔑地看了他一眼。为了恶心他，我故意搂住刘志国的腰，把头靠在他的身上，撒娇地说道：老公，走吧，咱们回家，我困了，想回去睡了。他的神情有些动摇了。见状，我婆婆忍不住冲了过来，从口袋里面掏出一张房卡来，强行塞到他手里。记住我之前说的，赶紧把他带上去，别耽误正事了。他的话让刘志国彻底的清醒了过来，连哄带骗的。刘志国成功地刷好了卡，把我放到了房间。听到关门声之后，我快速地从床上坐了起来，拿出手机发送了一条事先编辑好的短信，然后躲进卫生间里面，反锁上门，掏出手机点开了连接装置。外面的情况很清晰地出现在手机屏幕上。很快，我又听到了开门声和男女暧昧的喘息声。没过多久，我就听到一个熟悉的声音叫嚷着：大家快来看呀！真没想到，在我生日这天，我儿媳妇竟然跟别的男的跑到酒店里面来开房了。你们看看，这地上的衣服散落了一地，这个臭不要脸的，看我不打死他们！你们使劲的给我拍，我要让全世界的人都看到这个荡妇的模样。他的声音太大，很快吸引了不少看热闹的人。也不知道他抓起身边的什么东西，朝床上的人砸了过去。啊的一声惨叫，蒙着被子的两人从里面探出头：妈，别打了，你弄错了，是我们，你赶紧让他们出去，别拍了，别拍了。我婆婆彻底愣住了，怎么会这样？这里面躺着的应该是薛丽丽呀，怎么就变成了你们啊？你们赶紧给我出去，快出去，别拍了，错了，错了。正在他驱赶那些围观的人的时候，我堂哥带着一群人冲了进来。拍？怎么就不拍了？使劲的给我拍！你们记住，我要这件事直接上头条。这两个人，你们就别打马赛克了，反正他们的脸皮厚，扛不住。我看时间也差不多了，缓缓地打开了卫生间的门，装作一脸茫然地走了出去。哥，你怎么带这么多人来了？拍戏啊？刘志国，你竟然背叛我！你不是说这人是你姐吗？你这个禽兽，竟然跟你姐滚床单！不要脸的东西！我抄起旁边的酒杯就朝他砸去了。看到他额头出血了，我心里有说不出的痛快。你这贱人，你竟然打我儿子！我跟你拼了！场面一度混乱，很快就警察来了，因为他们接到了有人在酒店里面从事非法交易的消息。第二天，婆婆设计媳妇不成，儿子反被抓奸在床的消息上了热搜，里面的内容挺劲爆的。有知情人透露，公婆为了掩盖事实，竟然把儿子出轨生下私生子的说成他们生的。小三为了提前转正，把原配从楼梯间推了下去。老公为了房产，在媳妇住院期间忽悠她签了房产转让合同。之前还有水军为他们打抱不平，说那些都是谣言生事的。可后来随着一条条的证据都呈现了出来，越来越多的人骂那一家子人不是人。没错，这些都是我安排的。我还是心善，让从事新闻工作的朋友把那对渣男贱女的脸打上了马赛克。可我那朋友并没有把我的话听进心里，特别有心机的让整个效果有一种说不出的尴尬感。
就是那种虽然打马赛克了，但是明眼人还是看得出来到底是谁。这件事越闹越大，很快刘志国就被他们公司给解雇了。我那个婆婆中途来找了我好几次，我都成功的避开了她。后来听说因为钱的事，他们跟林琴闹翻了，林琴扔下孩子就消失得无影无踪。我那婆婆被气进了医院，中风偏瘫，生活都不能自理。再后来，我跟朋友出去吃夜宵的时候，看到了一个站街女，那模样跟林琴有8分像，可这些都跟我没什么关系了。我主动跟刘志国提出离婚，他为了房子的事，铁了心的要跟我耗下去。最终，我向法院提出了诉讼。在收到传票的那天，他把我堵在了小区门口。丽丽，你听我说，我就是喝多了，鬼迷心窍才上错床了。我保证再也不会这样了。我们还有倩倩，我们一家人好好的过日子好不好？求你了。我冷笑着跟他保持距离。刘志国，你现在才想到一家人好好的过日子，是不是晚了？从你在我生孩子期间给我和倩倩买意外险的时候，我们已经回不去了。你不配当我老公，更不配当他爸。果然，你根本就没有失忆，你早就知道了，对不对？之前网上的事也是你安排的，对不对？你怎么这么狠心？你这个毒妇！我不管，你赶紧打电话跟他们澄清，说这一切都是谣言。你知不知道，我都快被你害死了。他发狂地掐住了我的脖子，我故意激怒他。你不知道吧？其实我早就知道你们的计划了。家里面还有你的车上都被我安装了监控跟录音。你猜，你们怎么会那么巧的出现在那间房？还有，你在老家买了那么多房子，以后回去养老还真是合，住都住不过来呢。是你这个毒妇，你竟然把酒换了，还让人把我们送到了你事先安排好的酒店，你还故意放出消息让我上当。你赔我钱，你可真行！想离婚简直想疯了。我告诉你，想要摆脱我，你做梦！不分我一半的钱，我是不会同意离婚的。他不知道，他在发怒的时候，那双掐住我脖子的手越来越紧了。就在我觉得呼吸越来越困难的时候，门口的保安带着几个身穿警察服的人朝我们冲了过来。很快，刘志国就被他们制服了。这一次，刘志国并没有轻易地从警局里面走出来，因为我告他蓄意谋杀，脖子上的掐痕，还有保安跟赶过来的警察提供的证词，再加上之前的那些保单和他出轨的证据的视频跟录音，这些东西让他百口莫辩。这个婚我是离定了。独自走出警察局，深呼了一口新鲜的空气，我有种前所未有的轻松感，一切都结束了，真好，阳光明媚，我的新生活就要开始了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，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